复方甘草片是我们传统医学里面非常一个重要的对于治疗咳嗽的一个药物那么老百姓自己也会由于这个药物这个用的时间很长了，很多老百姓呢家里也会备着那么几瓶，一旦碰到咳嗽呢，就是自己吃几片含那么应该说呢，复方甘草片呢有一定的这种缓解症状的作用，但是我们要知道，慢性咳嗽的原因实在是很多我们要治疗一个病，有效的治疗一个病，是要找到它的病因是什么，然后针对性的用药才真正有效，而不是只是控制症状，所谓的头痛医头，脚痛医脚，治标不治本，那对治疗慢性咳嗽是没有很好的效果的。同时呢，要知道，就是任何药物它都有毒副作用包括这个甘草片。长期使用甘草片呢，它会带来一些不良的反应，例如低钾血症，表现呢就是出现人比较乏力没有力气那么我们抽一个血化验呢，发现这个血钾会比较低那么还有一些呢，它可能含有一些这个类似这个激素的作用所以会出现一些就是男性的乳房发育一些不良后果所以呢，我们建议老百姓不要随意的使用这种土方法或者复方甘草片，在出现慢性咳嗽情况下，还是请到正规的医院来